诈骗集团真济真唱秋，这咱知影，表示关于警方围捕诈骗集团的嫌犯的赛车入去到国道5号细山隧道内远景的126，反正讲，好这个嫌犯走去联络国道的警方。 伫咧协助下，将细山隧道，也就是崩坑内限速降低，和崩坑内其他的车呢愈驶愈慢，造成塞车情形。嫌犯走袂出去，和远景掠到。 OK， 加他左边这台，左边这台。较前头前迄台黑色轿车，就是要掠伊目标了后，警察车分走前后，将车压伫中央。 警察，表明身份，表明身份，警察。4个远警将嫌犯为驾驶座救出来，拖到崩坑的路边，压制在地。他给那个国道的拦停了。这个嫌犯涉嫌用虚拟货币诈骗被害人。警方趁被害人要付钱的时阵，将车手甲假做生理人嫌犯甲炸落来。 嫌犯趁机会逃走，警方一路捉到雪山崩坑，联络高道警察来斗3工，利用控制限速的方式，也就是将原本崩坑时速降慢，崩坑内车卖对内驶慢，低速踏车。嫌犯的车全踏伫崩坑，和捉伫后边的警察围捕。1日前，分别在苗栗市中正路、国道5号雪山隧道查获前来取款之林姓假币商及尤姓监控手。 寻后依诈欺及洗钱防治法等罪嫌移送。警方捉到雪山崩坑掠诈骗，过程真惊险，因为崩坑的车真多，时速嘛真紧。加在远警利用控制限速的方式，和其他轿车车速也放慢，制造踏车，成功将嫌犯逮捕。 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